加力。哦，压差。对对对。就会了。第二个，那我们往后配了哈。我们现在给船尾的拍。一上菜就来不及拍，太饿了。吃完了，好的海胆炒饭。再叫一次。拜拜。没。如果呢，我说如果几万的，这个几百万的，有没有可能被掏空？要不然就这样子啊，两个西单。我会直接去那边的民宿，是在那边。要这样吗？来冰哦，冰淇淋冰棒跟水果冰棒。好，彩虹一支。啊，这个冰糖，冰糖组长好。家里还有两包，你什么时候吃完？还有一笼牡蛎，嗯，认同。先比啊。吃完的手脚，还在嘴巴，啊，看到有够恶心，很开心的。你是蛮快的。刺哦，对啊，它不是沙哎、欸，它是那种尸体贝壳。漂亮吗？船上的狗狗，过来。这边这个可以啊，不要放手。
有吃那种餐厅啊板豆的、哦，那个有没有发现？那其实肉很多，跟你一般在吃板豆的肉不一样。呀、yeah. ，龙虾汤，总算可以吃晚餐了吗？我觉得我应该很快就吃完了。啊，要不然都给你吃好了。好，真的吗？真的，我真的会吃完。我们要退房了。好玩吗？对。好玩吗？好玩。哪里好玩？都好玩。你觉得最好玩的是什么？晒太阳吗？靠。龙虾岛我觉得不错，我觉得真的可以去吃龙虾。我也觉得龙，而且我觉得那个导游 很不错。可是我觉得导游看就是会是每次都是他吗？不知道。对啊。地瓜。那你没有 take 他？他不说可以 take 他。红胡瓜，我昨天。那猫很漂亮。这是我们自己找的早餐，看起来比较好吃。这是仙人掌奶茶，然后台式萝卜糕，九层塔蛤蜊面，还有牡蛎蛋饼。它的牡蛎看起来很大，这个很大颗，那个超大的，超大。我们买了30包的花生，耶、yeah. ！脆脆的，对、啊，脆脆的，很 Q 哎，而且它不会有沙沙的感觉，好吃哦，嗯，对，推荐，老板的很好，真的很厉害，它不是那种粉粉的，对，有一些会粉粉的，它超脆的，它很 Q 这个很好吃，不都脆的，这应该就是套 Q 吧，那很好吃，那也很好吃，这应该就是脆的，好吃，好吃哦。嗯哼，又是两大箱，再加一大袋，跟去日本一样，又是一大袋。黑糖糕跟花生糖，会啊，花生糖一定吃啊，吃爆。嗯，拿回去。小飞机。夕阳。